2017年，我们的记者奔赴各种各样的新闻现场，记录人世间的千姿百态，见证感动你我的温暖情谊。今天的节目呢，我们一起来盘点2017年那些温暖过我们的故事。这是回望，也是告别，更是为了积蓄力量，重新出发。下午3点接到采访任务，晚上8点半赶到机场集合，这对记者而言是家常便饭，但对于一次涉及19个国家的跨国长途飞行来说，这样的工作效率前所未闻。东方9001，20分钟后，两架东航的客机将从上海浦东国际机场起飞，前往安提瓜和巴布达的圣约翰首都机场。2017年9月18日，飓风玛利亚侵袭加勒比群岛，多米尼克受灾严重。5级飓风玛利亚在登陆多米尼克时的最高风速达到了约每小时260。在当地工作居住的中国公民的生命财产安全受到严重影响。一架宽体客机可以搭载乘客400多人，不过从上海出发时，客机上只有20多人。所有人员被安排在客舱头尾两处，以保持客机的平衡。此刻被困的381名中国同胞已经被安全转移到多米尼克的邻国安提瓜和巴布达，他们在大西洋彼岸等待祖国接他们回家。慢慢走到一个廊桥的一半的位置。从上海到安提瓜和巴布达单程的飞行时间预计18个小时，为此东航抽调了一批曾经参与过利比亚、埃及撤侨行动的人员执行这次特殊的任务。我们这次因为也是跨越了19个国家，也是最远的一次航程，就是来回程达到了18500海里啊，也就是我们3万5000公里左右。我们的飞机的导航数据库，我们那个飞机的导航状态、地形数据库啊，这些方面都比较欠缺，对我们飞行员来说，这是一个挑战的。执行这样的长途飞行任务，飞机上通常会有2个乘务组，以备轮换休息。但是为了给回程的同胞们留出更多的座位，这趟转移任务只安排了一个12人的乘务班组，这就意味着他们几乎没有时间休息。2017年一直在路上的不止我们的记者，刚结束一段为期7个月的自驾游，古向东和高志霞夫妇又趁着好天气出门了。开了，哎，好了。来，给我站这嘎了，我给你照个相。来。哦，到了啊。秋天晌午的阳光很温和，古向东将车停在草坪上，拉起后备箱，支起桌腿，这就成了一个简易厨房。开车做饭，他负责开车，我全是我坐车。哎，他就坐车，完了有啥问题的呢，他帮我出出主意。我怎么走呢，他当导航员。哎呀，原来说好了退休了吧，他学做家务，结果他也学不会呀。来吧，吃饭。要是好天都搁外面吃，它凉快啊。啊，要是下雨天你就在车里了，不艰苦，特别有意思啊。比在家过得有意思。我在北京家，我也吃饱了。好了好了好了，你想把我撑死啊？从一个景点到下一个景点，从一座城市到另一座城市，这就是古向东夫妇18年来的生活日常。马不停蹄的旅程背后，也是高志霞与疾病搏斗的过程。96年学校体检，肿瘤医院的老专家就一锤定音儿，
你就是乳腺癌。当时得了癌症就是宣判了死刑啊，手术、放疗、化疗，连续治疗了3年多。2017年的秋天，老两口旅行的视频在网上热传，引来众多网友评论。有人说，执子之手走到世界尽头，这大概就是爱情最美的样子。最近就是比较火嘛，有电视的，有报纸的都来采访。你看，把我爱人从死亡上带回来了，身体也好了，精神状态也好了。既然媒体呢也认可，大家呢也点赞也认可，我们就有责任有这义务跟大家分享这些幸福的时光。古向东和高志霞的自驾游计划开始于2010年，开了这个车2011年到现在已经6年多了。最北面我去过北极村，最南沈阳，最西边霍尔果斯。霍尔果斯这台车6年多，我们跑了10万公里，又出国去泰国、老挝，就开着这台车去的。我们俩走过的景点，不包括路过的城市，是1095个。2017年的最后一周，古向东和高志霞把新车开到了云南。这一回，他们打算在当地租个房子，住到明年春暖花开的季节再回去。生命里的冬天总会过去。我叫小龙，今年10岁，相当于你们人类的80岁吧。那小龙，我下。好，哥，那啪。这是我的主人老白，我们经常一起玩装死的游戏，是不是有些幼稚？但我还是挺喜欢的。OK。虽然我已经退役了，但老白还是会时不时带我出来执行个任务。小龙，啪，啊啪，他不嫌弃我没有从前灵活或者步履有些蹒跚，他称我为老伙计，还为我建了一个养老院，那里还有很多像我一样退役的警犬。老白的养老院里如今一共住着16只退役的警犬，他们的年龄都在10岁以上，相当于人类的80岁了。2010年当中呢，有好多老犬的设计都已经老掉了，走不动路啊。狗狗养老院呢，应该是让他们活得呢有尊严，啊，有尊严，活得天天活得愉悦。我下，列列列。忠诚、矫健，小龙曾经是老白最得力的助手之一。来，去去去去！他会根据我的脚印会去找回来。原来，老白将一颗小球藏在了远处的草丛里，而小龙要通过嗅闻手掌的气味将小球找到并带回。这是从前警犬训练中的追踪项目。来喽，平时找东西找犯人就是通过这个方法。好个，他年纪大，所以说动作比年轻的时候迟缓多了。跳呀呀呀，跳跳，你这家伙。小龙年轻的时候跳跃啊，他能够基本上是1米8到2米。那么现在他的训练强度的话嘛，我只不过给他降低到1米5、1米6，他也很愉悦。我是隔三差五给他们做一些狗零食，用鸡肉、牛肉。我们做鸡蛋都是土鸡蛋。白天要上班，照顾老伙计的时间又不能少。所以老白每天5点钟就要起床，上班前先得忙活上3-4个小时，而制作这些狗零食则放在下班回家，每天2小时左右。干嘛？肥？公子，今天再给你灌一瓶盐水。
老白戴起老花镜，仔细寻找着公子已经失去弹性的血管。以前不要戴，追你几年，一下子到360-370多。现在应该说，我跟他们是同龄人，啊，年龄是接近的，所以我身体状况怎么样，我能够想到他们怎么样，是好乖的我们。公子是目前养老院里最年长的一条警犬，今年13岁半，相当于人类的90多岁。老白一直不敢去想，离别会在什么时候到来？大前年吧。那么他的全身溃烂，皮肤肿瘤，臭得一塌糊涂的，毛没掉光，一根毛都没有。他以为自己不行了，准备呢就是。死到外面去的。狗狗是很通人性，为什么呢？他可能知道自己不行，不愿意死在主人的身边。找回公子，老白将他送到医院，但是医生给出的建议却是安乐死。看着公子望向他的眼神，老白最终没能下得去手，于是他从书店抱回了一堆中医方面的书籍，每天用中药给公子内服外敷，还配合手法进行按摩。这样坚持了半年，老白终于留住了这位陪伴了他十几年的老伙伴。警犬的寿命呢只有12年左右，那为什么警犬的寿命比一般的狗狗要短呢？他们每一条犬巡逻的次数都超过3000次，这批狗狗是我心目当中值得骄傲的，因为曾经啊，他们为我取得那么多荣誉啊，功劳绝大部分是他们的。就是怕下雨天，就是太滑了嘛，要背它嘛。放学时间快到了，郑琴赶着去学校接他的两个孩子放学。这是郑琴的小儿子吴松，一个永远坐在第一桌、永远长不大的孩子。看到母亲来接自己，吴松笑得很开心。因为患有侏儒症并发脆骨病，他无法正常行走，只能由母亲背着上学、放学。姐姐，哥哥呀，背你哥哥都没背，你看喽。没事的。背不起呀，背两个不行，上坡喽。为了方便孩子们上学，郑琴每月花80块钱，在距离学校几百米的地方租了房子。虽然距离不远，但是背着几十斤的孩子爬上坡路，还是让这位母亲感到吃力。妈，慢点了。哎，走回去了哦。郑琴目送小儿子进家门，转身又回学校去接大儿子。现在想起都不知道啷个把他养活了的。听他们说当年我那些婆婆要的小，他们说养不活了那种感觉，他们说不要了，甩了。可是父母们坚决的把我要留在他们身边。这是命运的玩笑，但如此残酷。两个孩子都患有同样的疾病，郑琴和丈夫分工。丈夫外出打工挣钱，郑琴留在家中照顾孩子。当时啊，他爸爸上班喽，两个小孩同时都不好，那就是还非典那一年，你知道那个经常都是感冒咳那个时候真的很难，有时没办法背去找医生喽，背的一个抱一个，还要走很远的路那个时候。有时甚至半夜发烧，是我那个时候耿耿抱了一晚上，哭了一晚上。生活再艰难也需要希望，如果没有，那就试着寻找。我为这两个母亲怀着同样崇高的记忆和同样真挚的爱，我
人家也有人说了，让他读书干什么，也是这个样子啊。但是不管人家怎么看，还是要把他带好，从来没有说嫌弃他们。因为我怕有我学不了知识，看不到更多更远的地方，然后我想着说我怕他们不同意，可是我爸爸和我妈坚决的同意我去上学。2010年，在郑琴的坚持下，10岁的吴森和4岁的吴松走进了学校。我们呢，就是想他认识两个字哦，不管他变成什么。跟母亲嘛，之后不带来太大负担，让他们老了嘛，也可以快乐这些。从那时起，背着孩子上下学，课间的时候帮着他们上厕所，下课的时候给送饭，这些就成了郑琴生活的全部。发展嘛，至少。那时候我妈妈弄了个很大的花儿，为了我们两弟送。每次在途中看到他，在背上看到他，流了很多很多汗。而我们带他去买吃的，他也不吃，他只问我们吃不吃。慢慢吃，真的。无论刮风下雨，白天黑夜，在四川的这座小山村里，你总能看到一位母亲背着孩子低头行走，用自己的肩背撑起他们的整个世界。有人粗略地算过，8年来，这位母亲背着两个孩子已经走过了6000多公里的路程。妈妈，我爱你，你是我永远的骄傲。吴森和吴松得到了母亲郑琴全部的爱，而对于河北武安的女矿主李丽娟来说，因为她的大爱无私，100多个孩子重新拥有了母爱。2017年2月17日的清晨，李丽娟的爱心村收到了第103个孩子。孩子糖尿病，小孩子糖尿病，爹娘没那个啥了，爹是精神分裂症，娘离婚了啊，娘找不见了，找不到娘了。孩子名叫袁子航，今年8岁，从出生就患有糖尿病，他的父亲患有精神分裂症，母亲离家出走。今天打针了没有？打了。打了？那个谁给打的？我自己打呀。在收养孩子这件事上，李丽娟的原则是来者不拒。她收养的孩子大多是有病或有残疾的。我去拿上这些相关的手续，去民政局注册。注册之后以后呢，采集个 DNA， 首先要考虑不是拐卖儿童。对对对。小子航的病情比李丽娟估计的还要严重。来到爱心村的第二天凌晨3点半。子航突然出现呼吸不畅，李丽娟和二女儿康广苗一起把子航送到了武安市第一人民医院。反正就是9点多到10点多的时候就吐了几次，然后又拉了一回，到3点多的时候，就是呼吸那个困难，然后就把他送到医院。子航，你喝豆浆喝奶。你妈说喝豆浆喝奶。好好，来歇一下，睁开眼，让阿姨看一下。你不是渴了？哎，对。上午10点半，小子航终于苏醒过来。李丽娟跟二女儿交代了几句，又准备回村。爱心村收养的孩子大多患有疾病。过去20多年里，医院是李丽娟除了家之外来的最多的地方。
一年大概来这个医院要来多少回？呀，百十多次吧，不止百十多次，甚至那个去年一年，我几乎200多天都在这个医院里。20多年来，没有一个被送到爱心村的孩子因为抢救不及时而去世。有的孩子虽然小时候浑身是病，但是在悉心照料之下，长大之后仍然过上了正常人的生活。妈妈好，宝贝儿好，快睡觉了啊！我看谁最听话。在爱心村，李丽娟是100多个孩子的妈妈，而她的另一个身份是武安市的第一位女矿主，在上个世纪90年代就坐拥百万财产。96年的时候，就是说，其实我是因为婚姻的变故，当时我有一个其乐融融的家，因为丈夫吸毒把儿子卖了。当我找到儿子那一刻，我就想，如果我再有了钱，我就办一个孤儿院，让那些没有爸爸妈妈在外边乞讨的孩子到我身边来。随着资源枯竭，李丽娟的矿井生意不景气了，但是她收养孩子做善事的名声却越来越大。2006年，李丽娟注册成立了民建爱心福利村，把大部分孩子的户口都落在了自己家里。这个户口本是记者见到过的最特殊的户口本，厚的像一本书。这是89个孩子的，嗯，还有上大学迁走的，迁走了，结婚迁走的，嗯，再了还有好几个小宝宝没有上户口的，刚来的没上户口的。嗯，一共加起来就都上了就103个。收养一个，落户一个，孩子大了结婚了，就再把户口迁走。2013年，四女儿李丹嫁到了临县永年县，作为嫁妆，李丹带去了一个弟弟，加上一个妹妹，这是家里的规矩，为的是减轻李丽娟的负担。如今，李丹也有了自己的孩子。一开始娶丹丹，就带一个弟弟，一个妹妹。跟我谈对象的时候，就一群孩子跟着后边，完了他也喜欢。收养孩子20多年，爱心村花费巨大，光是有记录的花费就超过1600万元，其中一部分是李丽娟早年间经营铁矿攒下的积蓄。其余很大部分就靠爱心人士的捐款和政府的资助。这是医疗费，这有一部分的医疗费，还有没有的医疗费，这是不报的医药费，这是交通费用配件，嗯，这是生活费。啊，这个算下来我们16年一共花了多少钱？16年500多万吧。收养孩子20多年，有人质疑李丽娟自不量力，也有人质疑她炒作自己，但是李丽娟还是坚持，送来的她都会收下，收下的孩子绝不送走。我的付出是我觉得值的，所以没有什么上限与下限的问题。我就是想一个生命是最可贵的，最重要的，没有理由去回绝说我不收了。截至2017年12月，爱心村收养孤儿的人数已经增加至118名。李丽娟说，这里不是福利院，是孩子们的家。你好，欢迎回家，里面请。不是欢迎登机，而是欢迎回家。亲切的笑容，暖心的问候，对于这381位同胞而言，登上了祖国的飞机就是回到了祖国。一个强大的祖国作为后盾，你在海外工作才有安全的保障。谢谢祖国，我们已经要回中国了，多么好啊，回到亲人身边，谢谢你们了，谢谢这些关心我们的人。你是我的骄傲，五星红旗我为你自豪。客舱灯光逐渐调暗，同胞们睡得很踏实，半个月以来的担心和害怕在此刻终于烟消云散。两架飞机沿着来时的路线返回上海。哇，
我们的飞机已经降落在上海虹桥国际机场，祝您身体健康，平安如意。往返48个小时，飞越35000公里，两次飞过大西洋上空，几乎绕地球一圈，这是一次破纪录的飞行。在2017年国庆节这天，祖国以这样的速度和效率接回了381名受灾同胞。我们绝对有能力在你遇到困难时把你从世界的各个角落接回家。五星红旗，你是我